行嘞，请坐。各位乡亲，大家好早。这节课是这个法制法务工作的报告啦，吼。要阁报告啥吼？咱即马就开始啊，吼。咱来遮要创啊？准备执政哦，我们来这里是要准备执政了，执政的准备，啊，恁准备好未？啊，有信心无？有吼，啊，恁的工具是啥？叫恁去，叫恁去做官，叫恁去审议案，会晓审未？有啊，有这个工具通审无？无啊，我今日恁，今日恁讲一项叫一本笔。这三字看有无？哦，一本笔啦吼。这个物件真重要。为什么这个圣战士也不敌呀哈？圣战士是啥物件？这个圣战士是这个巴勒斯坦这的要建国这的人，唔惊死的啦。但是这的人我哪有问题呢？因原来是内部贪腐是一个真严重嘞，啊，建国啊未成嘞，贪腐就倒去安尼。哎，这个不是开玩笑的事情哦，哦，这个从独立宣言发表到今天，巴勒斯坦仍然不是一个国家、哦，但现在是一个自治区啦。它有保安部队哦，可以发护照哦。2005年，以色列撤出加沙走廊的驻军跟屯垦民哈、哦，然后。2007年1月15号，巴勒斯坦自治政府主席阿巴斯在纳姆安拉会见美国国务卿哦，阿莱斯表明不接受临时的边界而立国哈，更提出1967年的耶路战争呢将以作为边界哈，完全控制西岸的耶路撒冷跟加沙走廊。这是你讲占领不移转主权的一个问题啦，但是伊到即马也无法度建国，是安那？哦，当然有真侪问题，但是伊内部吼，哎、哦，不会动。2004年2月7号，包括西岸加沙356个这个法塔赫干部集体签名，向阿拉法特递交一封抗议法塔组织内部的贪腐腐败，内纲严重哈。哎、哦，这是一个真严重的代志哦。现在不惊死的人拢有这个问题，啊，咱有这个问题无？咱没有，我看还是会有哦，还是会有这个问题哦。大家要警觉这个问题哦，啊，这个问题是普遍的现象哦，啊，还未建构就执行啊，你个想法嘛？啊，建构了要安那？啊，你若无工具，要安那防止这个问题？一个真简单的方法，一本笔要大于一。对，咱要做什么工作，拢是用这个，基本上是用这个做标准。啊，你爱，咱可能不要算小，但是咱下骹有真侪会计师嘛，啊，有真侪律师，啊，着你着叫伊甲你算讲，诶，这件工作一本比什么款？啊，若大于一，就讲这个效益跟比成本来比，若大于一，安尼着会做；，啊，若小于一就不行。啊，大于一跟小于一，恁也要判断未？这件应该会晓啦吼。啊，你若有这个工具，好。啊，咱先看一下这个，恁有公民权利法无？很贵，29条，29条听过？哦，这个一本比小一不得执行哦。啊，这条爱看一下吼、哦，这个条是一本比小一不得执行哈。这条特别注意哦，嘿，啊，无恁若要做官，这条袂晓就害啊。哦，啊，这你加再看，有人讲过，我就莫去讲吼。
啊，什么叫一本比？一本比就效益成本的比了。一本比大于一，表示整体的效益大于整体的成本嘛。啊，这样有做的意义了哈。而且一本比越高，表示该计划的施行效益越高，越值得施行。啊，并可作为排列优先计划优先顺序的标准。啊，无机会你新的案件足多呢。啊，你搭一个要删，搭一个要减，啊，免哪用？免哪依照做标准？啊，即嘛拢画 paragraph 嘛，中央面搞拢画 paragraph 嘛。哦，啊，这安尼是不对的。因为有的案件是好，有的案件是歹，啊，你要有一个标准来看，要看看啥？就看这个音比，好、哦。啊，过来，哎，无紧啦，这讲的那音比的话，豆豆讲来吼。哎、哦。表示整体大于整体效益大于等值。就是讲哦，这个减这个嘛，啊，就那大于一就是，不比啦，比啦，比。无紧啦，要哪算哦？有其他的办法，然后会总理会弄一个迄个标准出来吼，迄专家替你算啦。你是爱知影讲有大于小于就好啦。啊，这里吼，一般比有一个，咱的通信哦，有一个物件来标示这个物件，这个四个象限吼 ，S 轴跟 Y 轴，这种。S 轴跟 Y 轴，捌看过无？这第一象限、第二象限、第三象限、第四象限，这是数学的物件啦吼。啊，第一象限是你讲什么话？这条是讲做产出啦 ，Y 轴是产出啦 ，S 轴是投入啦吼。你投入愈多，诶，表示讲做诶产出愈多。哦，啊，那是这条线以下的吼，可能就是表示。投入很多、啊、但是效益不高哈，比如来到这个所在，安尼可能就是小一啊了哈。啊，来这边安尼哈，这条线画了无好，应该45度哈、啊。这边则是哈，啊，来这第二现象是表示什么款？就讲，赶紧讲，就是减少投入了哈。啊，但是嘛是有真的效益，啊，这好无？好哈、啊。啊，这个第三现象是减少投入，但是有减少收入。安尼好无？无哦。啊，这个是增加支出，啊，然后负成本越多。哦。啊，这有四个现象了哈。来说明一下哈。第一个现象是讲做在说明解说正向投入跟正向产出啦。比如 A 投资300万入新股经营 7-Eleven 哈，啊，一年产出600万。啊，税后可赚120万，啊，这个标题怎么喊？标题是大一啦，哈，可以做了哈。这简单单的数学哈。啊，第二现象是负向减缩跟正向产出。啊，例如减缩这个工厂规模卖出或是分租多余的厂房设备所产生之正向产出，例如缩减低度使用的厂房10000平，啊，创造租金100万呢。啊，你的厂房加嘛，你的。甲提租人安尼，啊，这嘛是叫做，这就是，吼、哦，嗯 ，OK。啊，第三现象吼、哦，比如讲，减收投入跟产生负面的产出哈、哦，例如这个 A 公司王经理长期排挤这个另外一个可能取代自己职位这个有潜在竞争力的李处长，啊，结果这个 A 公司李处长在新年后就领完。年终的集体辞职哈，他率领这个员工，资深员工20人，招人 A 公司的客户到中国，另外开了一家 B 公司哈，啊回销，打击 A 公司，对 A 公司来讲就是负面产出，带走21名嘛，啊每年减少营业跟收益嘛，啊效益工少花20名的员工的薪资。啊，如果利润那是大于21名的员工的薪资，那是可以的。问题是可能，哦，这来看了哈，来看看就是说效益成本的比啊。啊，第四现象在说明错误决策，所投入所产出的负面效应合适，这个合适，跟今麦有收益不？
啊，有继续在支出无？啊，是是毋愈投资愈了愈济？这就是上歹的一个决策。嗯，这安尼亏很大哈。啊，咱即马一个较具体来，大家测试看看啦吼。假设台湾政府决定伫中兴新村吼建连接高铁的新干线吼，预估每天有200,000人次的搭这个列车啦通勤啦吼。诶，咱即马要去遐，你知无？所以要建开这个建一个连接高铁的新干线吼。啊，假设讲每人次平均搭乘这个车子1块钱吼，啊，每搭乘预估可以节省15分钟。然后每搭乘每人次减少汽油空污的消耗成本约1.2元，因为你那是搭这新干线的无什么污染啊，啊你那是塞这车客运车你都污染啊，而且当节省减少污染才1.2元啊，啊总造价大概要30亿台元啊，啊每年营业成本5000万，啊建筑时间大概3年啊，啊预计每天200,000人次使用这个增加这个10分钟的车程啊，啊其他负面产出估计大概2亿台元啊，啊其他的正面产出估计太小啊不算入了，啊日本建筑师估计建造可耐用30年啊，啊这个案会当过未？这复杂安尼吼，会当有过未？知无？有人知无？没有过人举手嘞。阿伟生吼，啊好啦，而且即马讲一工一年365天啦吼，使用单利诶计算啦吼，最低工资是3元，一工3块啊吼，安来算这个问题吼。产出的部分啦吼，一个人一工啦吼，一个人啦，20张票啦吼，20万人嘛，365天，所以车票一张就是7,300万元哈，啊30年就是21.9亿元，车票收入嘛哈，啊个这个通勤减少15分钟嘛哈，15分钟60啊，20万人365，啊这三块啦。伊1点钟3块，嘛，咱拄仔讲过吼，啊，所以就讲一年就是5,475万，啊，30年就是16.42亿元，吼，啊，这是安尼啦，啊，减缩就讲你减少这个汽油的消耗吼，空气污染，一个人1.2元嘛，啊，20万人365天8760元，30年26.80元。哦，这是收益，减少支出嘛算收益嘛吼，啊，不然你就要开空污费啊。啊，投入的造价是30亿嘛吼，啊，营运成本是一年50,000万嘛，30年都要1,015亿啦。啊，负面产出就讲啊，过这3年吼，就讲哎，增加的交通时间嘛，10分钟嘛，20万人嘛，365天，啊，1点钟就换了3块，所以就36,500万元乘以3年嘛吼，啊，就是1.095亿元，啊，其他负面产出2亿元，安尼有大家有算出来无？会好啊吼，这个推估吼，总收益是安尼三个，收入是21嘛，票价啦、空污啦，这什么话安尼吼？合起来是65.12，啊，总成本是这个建造费啦，啊，这什么费安尼，合起来是48.1，啊，安尼知未？哎，减算啥？这个开始起租甲用甲十点这中间的所谓讲的维修费用嘞，维修费用。哦。第二项，这临时费用嘞。哦，这拢拄仔都讲过啊，就是这个营运成本啊，营运成本拢个过落啊。系啊，啊，这真好啊，会当提出讨论嘿。假设是安尼啦吼，假设拢已经过落，伫遮营运成本拢伫遮嘛吼。折旧的拢营运成本拢甲算算落啊，
哎呀，啊，恁原来会当家底营运成本那个要求吼，要求总理这里要得详细一点哈。OK， 啊，恁若是议员啦吼，还是讲恁是主管的时阵，这个案件会当家提出去议会未？哎，有信心无？可以哈。啊，若是议长，还是讲啥物？你诶，这件会当过未？会过吼。好，哎，当然过吼。啊，若看到这没有过无？看到这唔知啦吼。啊，你所以你要叫专家吼，叫厉害囡仔，还是会计师，还是啥物师吼，来算这物件。啊，算出来了，你也要判断未？会未？啊，你就会判断大一是不是大一就会判断了嘛？哈，哦，啊，你有信心不？好，哦，有啊，哦，你只要懂得大一，你就可以当官了，哦，啊，你不懂这个就麻烦了，哈，哦，啊，你就可以走啊，哈，哦。这个预算的胡编乱支，哈，哦，是错误的政策，哦，比贪污更严重。啊，都按那个合适啊，真侪例子了，哈，哦。啊，是怎这贪污这个物件，是怎拢抓袂到，拢免无人去管的。这不只是啊，你要入去法院，前阁有一条，这叫做行政裁量。伊讲，比如讲，这台车要买也无爱买安尼吼，会买一台车敢有犯罪？这叫做裁量呢。这咱主任来讲，咱嘛是袂当讲，你买一台车就犯罪，买一本册印一本册呢？安尼会犯，了钱会犯罪，袂当安尼讲哈。因为这个图利罪哈，这图利罪内底有一条讲明知违背法律啊。啊你，但是你这个裁量都没有违背法律啊。啊，所以你就无违法，无违法就大家拢无代志，你知无？所以咱迄台省咱公民权法内底有规定一条讲，那小一不得执行。啊，你小一你搁个执行，安尼变做啥？啊，安尼都违法哦，哦，这条是机关直接加哈，啊，无因拢无代志先啦，无咧，因都是有这个裁量的问题。啊，比如这个消防署黄继民哈，马拉克台风什么，以职责这边图利特定厂商哦，啊什么采购这个6亿元采购救灾指挥车，拢袂当用啊，啊这款呢，安尼有罪无？啊，你可能无做哦。我怎啊讲过，即买即个物件，决定要买即个物件，即裁量的问题啊。啊，但是讲伊爱去，伊买即台车的时阵，伊无去算即个物件。哦，因是用裁量，啊，无去算即个小啊。伊若去算即个是不是大一小一的时阵，啊，你是不是就有问题啊？哦，啊什么？20年前做这航警局这个安检科长，5000万买一台什么？断层扫描哈，啊，那旅客大排长龙，只好闲置一边，沦为废铁了。啊，前进指挥车8年没有用过，嘛是2500万，拢安尼啦哈。这买物件哈，你要看买物件是不能说它违法，为什么？啊，买物件这个中性的物件嘛，啊，但是因拢无工，无迄个技术去改衡量说要不要买这个东西，无一个判断的标准。啊，咱有判断的标准无？咱有，咱嘛有一个判断的标准。你超过偌济金额，你应该叫会计师来算这个物件，你给他算出来，一本比大一还小一，那算出来，你才有法度决定讲这要买啊唔买，啊，无你这裁量这个东西，哦，是不是？啊，预算化妆吼，咱的预算，阿刚咱有预算化妆，咱来规定这个物件，预算化的小一就不得执行嘛哈。可作为行政裁量是否违法一个客观的标准嘛，对吧？这样有客观无？有客观的标准嘛哈？啊，你嘛议会审议的时阵，一本比嘛做一个排列优先顺序哈，决定要不要删啊？我搁记一个哈，人事会的部分嘛是有这个问题哦，就是某一个林区啊，这个孙山湾5个人，啊每年被盗林木10公顷，假设这区山啦哈，有5个新山岩。啊，一当拢盗采10公顷，啊，新生的10个人的时阵，每年被盗采仅5公顷，剩一半吼。安尼每年减少被盗5公顷的
林木的价值，那是高于这五个增加五个新三年的人事总成本的话，啊，一本比安尼大，安尼就会当做。啊，你来讲，还啊那变倒过来呢？这杂木啊，五公顷啊，不，吼、哦，就安就可能无计来做。好、哦，所以恁都要去算这个物件、哦，再来知影讲要不要请人，要不要雇佣人。啊，佫举一个例啦吼。这个某县的主办气运会，啊花了40亿台币盖了这运动场馆吼，啊办完气运会后，每年增加编1000万的员工薪资来维护，还有这个维护费9000万。哎，气运会办了，这要创？你嘛是要去管理对不？所以你要编这个员工薪资啊，你嘛维护费用水电什么花呀？一个月，啊，你啊，伊讲出租啦吼，3000万，所以一年了偌济？7000万，啊，这是在地哦，咱桃园遮个哦。啊，该局这财政局隶处委外经营，诶，我若这运动场馆哦，委托人外口来经营，一块就好啦。伊若要做，咱通啊赚偌济？咱就赚6900几万啦吼，对吧吼？6999。啊！但是财政局安尼讲，啊，去教育主管的教育局要听无？谁人唔听？关键伫倒？唔是落地也无钱啦。这个关键是伫遮，这个运动场馆管的人啥物人？这个、工友啊，这个技工啊，这拢啥物人诶？诶，条卡，这拢是主管的条卡。安排的差一个人嘛，啊！你要甲结束掉，嗯，够遐简单，对啊，对不？所以就这财政局咱的总理啦吼，挡伊袂掉啊，嘛是继续安尼，继续掉啊。所以伊才写一本册，迄内底唔知有无吼？迄本册袂歹，迄、那个红白迄、那个，在，迄本来册内底有。啊，所以讲，当年都爱亏多少？亏7000万嘛。啊，你若委外经营的时阵，也是讲有咱这个一本比规定的时阵，伊是不是多少多少增值啊？诶，这样是违法的。我跟你讲，我签嘛，讲这样的违法咯、哦。这样呢，一本比小一嘛，啊，你搁做你就违法了。啊，违法的时阵怎样啦？就有可能有人去啊查对不？啊，那伊搁干无？啊，那伊挡会掉这个官未？那你挡会掉未？挡未掉，挡未掉完你要立官哦。啊？啊！你就明知这小鱼你搁做，虽然讲后壁一挂条卡无你来做啊，无你来批啊，伊敢不敢批？伊嘛唔敢批啊，是不是？安尼就挡会掉，安尼就有可能挡会掉，啊，无伊就要用其他方式作假，啊，比如讲伊租金甲调做安那掉安尼吼，安那袂管吼，过来，啊，这就卖啦，就讲安尼一本比有了解无？大概也知影啦吼。还有啥问题无？啊，到这哪有问题，咱提出来讲啦吼。啊，过来讲换一个主题，换这个台湾的主权谁说了算？谁说了算？你看这个哈，这个是 AIT 嘛哈？啊，这是撤侨的时阵，哎、欸，这张相片捌看过啦吼。地震的时阵，啊，这表现怎么坏？哎、欸，这若是讲，后刚咱来发这个护照也好，你讲想，哎、欸，这人吼，入来，伊当阵来租900间的旅馆哦，啊，因当时要出去，唔知吼，啊，所以讲要出去的时阵是经过倒一个关。嘛是这个，嘛是这个关啊，对不？因为你中央咪讲也无因的入出境的资料啊，所以嘛是啊，所以讲这个即卖在中，这个总机长家有这个 AIT 的关无？应该有哦。伊是讲随时开放安尼，安尼也无人伊就无伫遐坐嘛。哎、啊，有人的时阵伊就会伫遐坐哦。啊，那咱的这个护照发出的时阵，伊可能爱来坐哦，爱来上班咯、哦、吼。啊，这。一个敢有够？两个安尼，
只倒安尼讲个，不够哦，500个会使，但是50000个可能就不够啊吼，啊加哦，爱创客总共20个哦。假设我无了算大概20个创客，啊创客这会加嘛，啊这就有一个消长的关系啊。啊愈来愈侪时阵，迄二十个拢变做这个时阵，安尼中央民国是毋是包起来？哦，对不？安尼是卖包起来，安尼爱包吼，五个都爱包起来吼，是啊。啊，你个想，啊，这个卖老会，这边老会啊，这哪有老会啊？美国也用啊，咱好对不？安尼有信心无？这咱变成地位法了哈，近代佳音啊，啊，像这啦，中央民国的官伫遮看，嗯，稍息啊。啊，行政长吴敦义接受媒体访问，指出他希望 AIT 能够让中华民国移民署帮助 AIT 在机管的通关手续，并希望把 AIT 的美籍工作人员调回台北，继续办理赴美签证业务。哦，这是他讲的哈，这媒体拢有。安尼证明什么？证明讲海关确实唔是伊法度主管的，伊无外交的自主权，自主权唔是伫遐。哦，这就是证明。啊，其实，哦，这是，这叫做台湾防卫司令部，这 United States Taiwan Defense Command。哦，这是啊，这台湾东疆哈 ，Authority on Taiwan， 这是 S， 就当局是有附属的。啊，这个是防卫当局，啊，美国是敢是协防司令部？啊？伊是协防还是防卫司令部？啊，那是协防会当走的。比如讲金门妈祖协防，哎，会当走嘛吼。啊，那是讲防卫也当走的。哎，这个所在伊走要走对，袂走哩嘛吼。啊，这就是啊，这对啊，总督府嘛，啊，这防卫司令部伫遮。啊，有美军当局敢有？伫对 ，AIT 唔是吧？你看，台湾关系法哈，第三条第二项哈，美国总统跟国会将依据他们对台湾防卫需要的判断，遵照法定程序来决定提供上述防卫物资跟服务的种类及数量。对台湾防卫需要的判断，应包括美国军事当局向总统及国会提供的建议的检讨报告，接不？United States Military Authority， 这有军事当局安尼无？这台湾关系法现行有效法律呢？美国法律呢？有效无？有安尼有无？啊，这当局有咧运作无？有哦 ，AIT 顶头就有这个消息咯。伊讲2000年的12月17号吼，又公布一个这个美国军事当局甲这个总统。提报告，国会来提报告，五角大厦哈，提报告就讲，伊维持100000名的部队，随时伫监督这个台海安全的情势。啊，100000名的部队伫对，你有看无？伊讲伫对，伊讲100000名就讲包括伫咧韩国这个第八军团、第7机工军、伫日本的第3个。海军陆战队远征军第3个吼，甲第5空军，啊，搁一个所在，第7舰队，第七舰队你捌看无？捌听过啦吼。1996年台海危机时阵，是毋是第七舰队有来？吼、哦、有哦，有保护台湾无？有哦，实际上有哦。哦，伊是随时会当来，有危险的时候就来啊。安尼有信心无？哦，这拢是证据啊，我讲的拢是有根据的吼。这拄仔讲过哈，爱先来讲什么协防司令部，这协防没，这拢是伫误导啊。啊，这拄仔讲过，就讲那是撤侨，美国撤侨不到1000人就有一个窗口，啊，那是5万的，你个情况安怎？变鬼哈！啊，这是可能是结束流亡政府第一张骨牌的这类物件。啊，过来这个。这个公文签到这买哈，这送过来。啊，过来就讲，
咱接证款了后，治安的问题要怎处理？啊，治安这是跟我有关系嘛，所以我跟你讲一下治安的问题。治安要怎处理？这毒品的问题吼，医疗化出现不出罪的吼，毒品的问题是安那边的吼，这哪里在打仗了吼？大家在修剪了吼，这有一个。一个这英国金融时报哈，讲去年哈，这是2010年啊，去年就是讲2009年，超过6500人的在墨西哥的毒品战争中丧生，相较之下，阿富汗的冲突是大概2400人，安尼大一个较严重，毒品较严重哦，啊这伫对，墨西哥伫对。美国的旁边，美国的灶卡，在这烧钱，美国有法律吗？这条，咱来看一下，这个2012年这个报道，卡德隆这个先战，就投入禁毒的资金超过46亿美金，有这个吗？46亿很多，做的，然后墨西哥毒贩向金钱及平民疯狂报复了，从2006年到现在已经死掉了45000人。那这期间，墨西哥共打击作获的各类毒贩45万人。哦，效果怎么样？你要盖多大的监狱？安尼咁开了，安尼46个可能无啥搞，还佫继续哦。我拢甲干掉好了，40万人都把他杀掉安尼，安尼干会使？啊，无拢甲关起来。俩路，你越认真，你抓的越多，监狱盖的越大呢。安边来处理，安这边来处理。我来看哈，过来哈。毒品的力量有多大啊？你来看一下哈。美国司法部估计，非法毒品交易带来波那批发收益连在136到400多亿了。你投入是偌济？你墨西哥投入是偌济？46亿呢？这收入是？百亿个呢？安尼这场战争敢真个呀？啊，真未呀嘞？啊，你有钱搁通投入无？人这是一年嘞，啊，你是几啊年嘞？你是4年才46亿尔嘞？安尼差起来搁差到这，安尼这场战都免啊？美国我都甲帮忙无？有无？美国你是偌济钱通啊？直接投入啦？对无？墨西哥一篇新闻报道，美国缉毒署估计墨西哥毒枭掌握北美1500亿更多。这缉毒局估计啊，当然是司法部估计，这缉毒局可能较准哦。啊，并在北美超过250个城市活动，其中在美国毒品交易金额占了一半了。如果去查全美前十大药品销售总额不过400亿，美国一个真大的。财政负担是这个医药费用嘛？啊，但是这个毒品你甲想，3倍大呢，惊死人嘞！安尼这场战要哪战？会赢未？再投入吧！啊！墨西哥这血腥，10万毒贩队13万的军队，安尼敢怕呀？你有13万啦，伊10万尔啦，啊你怕呀未？但伊经济较，伊经济较济呢，你拍袂赢啦，啊！就也许让你抓了很多安尼，40万在里底啊呢，啊！人海战术在里底啊呢，啊！你抓免啦，无法度处理，对安尼吼，用部队在捡啊，能再投入多少打得赢？各位，啊！当然这问题无。但也是有吼，咱这个中华民国法律部、法务部的估计啊，使用一级毒品、二级毒品的人口大概有23万人啦吼，5000颗的啦吼，啊，这些是海洛因啦吼，啊，海洛因的药效是大概7-8个小时啦吼，啊，所以每天要打几针？3针啦，平均啦，啊，一针1000颗，1天3000，一年一个月9万，一年100万，啊，钱要对来？钱要对来？去赚来，去拼来，拢拼来吼，拼来较济啦吼。啊，
这23万人7成啦吼，9万块12个月1700亿，咱这个市场啦吼，啊若加上这个安非他命二级毒品哦，都2000个已经变贵啦，2000亿吼，这是给小盘的哦，消费市场哦，给中盘1000亿哦，给大盘500亿哦，给进口250亿哦，那还可以话这超过3000亿呢。咱有偌济医生，要抓偌济人，啊？啊，那个是，这个法定总额吼，哎，这预算呐吼，这预算是100亿监所预算，那法定总额是5万4千人，这就是讲，感觉会当关5万几个人，啊，即嘛就是23万，23万人在等，伫外口等，等一个关安尼吼，啊，可能警察遐抓一寡。检察官遐一挂，啊！你法院还袂判决，这还佫一挂，合法起来23万啊！还佫一挂人伫外口等你俩呢吼，啊！你检察官咪关有，这是一个两难吼。啊！若是讲我甲算过吼，关一个人吼，100亿除以54000嘛吼，大概费用大概是185185元。啊！但是若是医疗话吼。大概是5万块了吧，一单啦。啊，其中这些人吼，大概有40%是这里底人吼，40%是食毒品的，啊，21%是无钱买毒品去偷去抢去劫的。所以有。这5万是内底哦，有60%是甲毒品有关的，就36000个是甲毒品有关的。所以毒品是这个治安的上大的问题，对吧？这甲咱威胁最大的就是甲你偷、甲你抢，这对小老百姓影响最大是这种东西。要哪处理？弄个关起来呢？23万在等你。啊？啊，你若是讲？安尼无规矩，甲鉴保啦，关袂，我都关嘛。啊，你抬也袂抬你，关也袂关你，鉴保5万块尔，啊，无你爱，你若要甲关，爱开18万呢。啊，你若是要食治疗安尼吼，5万块刷去啊。啊，你若讲这毒贩拢去治疗吼，5万块嘛，36000人，大概平均大概18亿都够，开18亿都够。你是要开60亿甲关，还是要开18亿甲治疗？以后吼，啊，仔细检内年度30亿元的支出，因为这个拄啊，这个吼，64亿是甲毒品有关系嘛？我减一半安尼啦吼，就讲检内这个年度预算支出大概30亿吼，连带减少20-30万个财产犯嘛，对不？你甲治疗，伊就不会有钱，没有钱去偷去抢啊，免偷免抢啊，你就来，我叫你食物件。啊，小的成本，买当节省小的成本嘛。啊，地方，这解药拢去做治疗，地方的卫生所啊，是地方病院去治疗嘛。咱会增加一个业务，医生馆会增加一个业务，毒品的，来注射的吼，来医疗的，啊，这对地方的医疗有好无？应该会较好一撮吼，伊存活率会较悬一撮，就讲。地方医院的存活率会高一点呐，啊，买单减少一寡社会成本嘛。啊，那是，而且当减少，因为你个想吼，这个你都不用盖监狱啊，啊，你前面医疗话，监所少一半的人啊，因为减60%啦，啊，你警察啦、检察官啦、法院，是毋是会当去办一寡较正经的案件？安尼，你这烟蒂是毋是较少一撮啊？哦，这当然的代志，啊，无你代志遮侪，凊彩做做，当然是冤家的一堆啦吼。啊，若是讲毒品你有甲处理好，其他的就好处理啊。啊，这毋是咱嘴凊彩讲讲的，这瑞士有试验呢，海洛因的医疗化全民健保2-3年之后啊，有1/3的人会断瘾，啊，1/3的人减害。啊，另外1/3人还是继续用啊，这把镜头继续用啊呢。啊，这个医疗化这个
其实咱台湾较早嘛有这个物件嘞。杜聪明捌听过？杜聪明迄个后藤新平来台湾时阵，这食毒的人有十万人九千几个，食鸦片的。啊，到尾哪会无去？嘛是用安尼处理啊。啊，若要甲抓吼，要甲抓伊的迄个毒品的市场，就会提高。啊，特别抓抓抓安安，啊，就风险较悬，风险较悬，这个毒品就袂较悬。袂较悬，就愈人愈抓人就愈济。啊，若是讲用治疗的话啦吼，你毒贩要卖毒品，啊，我政府免钱，安尼较戆的买来吃对无？啊，毒品阁有人爱无？乌市的毒品阁有人爱？嗯，怎么甲你买？买阁有风险？啊，你食食免惊，我当然来遮食，无？安尼，那美国若是用这条吼，我归去海瑞拢免钱的。安尼，你要买倒去？你一年当死偌减死偌济人？啊，这海瑞因瑞士海瑞因队来实验室做的。国家实验性来做这个物件，啊，这跟你化这化学物件，所以成本足低啊。哦，会当用安尼，啊，这不是我凊彩讲讲，这是确实有这个物件。这个啊，咱台湾吼，这个卫生署的公告九寸度啊，因为这个艾滋病感染3399例啊，药源艾滋2463例，70%是这个艾滋病70%是。来自于共用针头，这就是真严重嘞。这每人每个月要20000块嘞，全部每年总共要15亿多嘞，平均一病33年，哎，500亿嘞，传的大呢嘞。好，啊，你若讲前面医疗化，这个目前大概想降到200人呐。啊，这个案是我用的，我去用过了，就讲这个。实施美沙酮了，就讲替代疗法，艾滋病的感染有下降了，下降目前大概200人左右，节省这个艾滋病的防治费啊，差不多500亿左右。啊，这一本比世界卫生组织评估1:12投资报酬率，世界卫生组织2004年的报告，每投入1美元可节省12美元。以执法、司法、医疗方面的支持，还没有计算社会成本。安尼，要甲管还是要甲治疗？甲这应该是真清楚啊！吼，这个爱治疗，健保呢？吼，这个毒品的食健保，食免惊，好不？好不好？无问题啦！吼。对啊，每个毒瘾者跟医疗机构间这条小哈50000块哈，那你让从矫正机关100亿的预算中减内30亿了，可成立这个财团法人药瘾医疗除瘾基金会啊，跟医疗机构间进行结算的，啊，手续基金大概600亿就差不多啊了，哦，啊，一年30亿嘛。感觉遐是十八个就有啊，啊，佫剩十八个就是讲自首的，有人会来自首嘛？食免钱的，大家会来自首嘛？加十八个来自首处理自首的问题。然后这个基金会啊，会当独立规划、督导、执行这个，啊，并计算这营业效益啊，兼跟国际的业务衔接嘛。美国甲咱斗相共对啊，啊，咱嘛要甲斗相共一条看会当。听，若听有，应该就啊，无毒品，你无法度解决啦，吼，对无？啊，若用这条有可能哦，有可能无？道理上是应该是可能吼，啊，实际上人嘛有做过啊，啊，咱较早咱的后藤新平嘛捌做过，所以讲这是应该是行得通的物件啦，啊，无你40多万人要哪甲管？啊，咱有13万人要哪甲管？咱个监狱个法定人员嘛才54000个尔，袂管理啊，啊无拢缩变形啊呢。哦，迄个迄嘛是，
迄变形嘛无效，烧钱都接袂赢，佮变形有效，对无？迄治疗唯一的方法是治疗。依照一本比，你会选择什么样的政策？医疗啊，哈。哎，阿哥这里。啊，拄仔迄治安，治安你个时阵病啊处理好的时阵，是毋是就治安就差不多好一半下加嘛？这。无啦，迄个你都，迄另外一个问题啊啦，无啥关系啦。你食毒品甲迄有啥关？食毒品，迄是去遐拍台啊，拍台啊，你到法度做头家，无法度啦。好，啊，即摆过来即个车牌的问题，咱闽南已经讲会当发了呢。诶，车牌你捌听过无？有，可以发了吼。啊，即。这车牌程序是安尼啦吼，咱这个原来车牌去报停，报停之后有什么好处？哦，免缴燃料税、牌照税，啊，一年通省偌济？一两万嘛吼，你千八啊，差不多万几块嘛，啊，两千的就差不多2万块吼。啊，两年的话，这哦，可能三四万去吼、哦。啊？加油当然要钱啊！哇！啊，这牌吼、哦，这边应该是要开始啊。啊，恁的牌有保险吗？好、哦，报停的效果啦。既然没有使用这 GAT 的牌照哈、哦，当然就不用再缴这个 GAT 的牌照税燃料费嘛。而且依照这个 GAT 使用牌照税法第13条，既然已经向其交通机关申请报停使用，预缴的期间的应纳的牌照税，还可以申请退税呢。燃料会征使用会征收分配办法第6条第1项第10款更明文规定，因故停驶应办妥手续，并将欠缴的手续这里会用哦。缴清到报停前一日的、啊，如已缴除当季者，预缴部分要按日退汇啊。所以咱若发这个车牌时，你要挂这个牌，要先去办这个停牌。啊，你若有加缴，迄就干领一挂出来，哦，安尼好无？啊，啊若还袂缴，你就爱报啊，嘿。啊，这 GAT 的这个交通处罚条例吼。第12条第1项第8款，那牌照业经报销、报停、缴销、报停、吊销、注销无牌照用行驶的话，要罚2,3600元到10,800元以下的罚款，并禁止停驶。本级哈、哦、道路运输这个悬挂 USMG 授权 TCG 发行车牌哈、哦，可不可以说没有牌照？不行啊，这才能说不得止为违法，因为咱这是美国讲好的东西，所以咱这伊这不能给我们罚的。啊，18条之一，说汽车未依规定装置行车记录器，啊，咱的车要装这个行车记录器，不然这犯伊骑啦吼。啊，我迄天阁处理一个高雄市的吼。伊是一个小姐，啊，骑咱个妈妈个车吼，违规左转，去有警察抓落来，警察要甲扣车。你违规左转，伊要扣车，结果我甲查查，好像不能扣车嘞，我叫伊去报警，报110安尼吼，即个强制罪，你都袂当甲扣车，你怎样甲扣车？结果伊讲卖甲为难啦，啊，伊人去问伊个主管吼，结果袂当扣车。啊！个巷口口迄个警察吼，就去停车场吼，佮佮牵转来安尼。迄一个少年仔警察巷口口嘛，刚刚要佮抓安尼吼，要佮扣车安尼，结果讲要佮告尔，就乖乖牵转来。吼、哦，就是安尼吼。
啊，过来哈、哦，这个道路交通处罚条例十二条哈，这个没有牌照拢行驶了哈、哦。假设伊要是别安尼讲，你这袂使安尼哈。第一款中未依规定公路法规定取得安全审核证明，第二款、第九款车辆并没入之，第三款、第四款之牌照扣缴之，第五款、第七款之牌照吊销。第四款、第六款、第八款机车当场移至保管，并通知汽车所有人限期领回。哎、欸，这条要哪一边？啊，你若坐在车底，啊，你就无怪伊摆讲你这无摆安尼吼，伊还叫你塞回去呢，有无？通知汽车所有人限期领回，叫来回去，安尼伊免哪靠车？这一些法律规定的是有问题啊，安尼就袂当靠车呗。袂使啊！伊叫你塞顿，佮免来靠车。哦，这是家己规定的吼。唔知咱公公用来去改袂啊？我唔知啊。所以安尼恁敢挂无？可能挂不到五百张尔。恁来紧去报名啊！去到组里面吼，推动跟甲迄酒店熟悉一下吼，搞不好就有机会。哎、欸，到这有问题无？应该对不？你这具体，你这具体的问题哦，私下再讲啊。这啊，要歇睏者无？歇睏十分钟啦吼。好 ，OK。谢谢。谢谢哦，下课休息十分钟。